快船队他是客场108比118输给了克利夫兰骑士队，小卡贡献30+8，乔治贡献13+5，哈登贡献11+7+10的数据，威少砍下13分。而骑士方面呢，阿伦砍下20+17，米切尔贡献28分，12次助攻。莫伯里则是10分9板，一直是有这个快船最近嚷嚷着说这个快船啊是因为这个篮板球问题啊，最后输给了骑士队，建议中期赶紧补大个子。骑士的莫伯里哈也是紧急复出啊，就是为了说这个摘光快船篮板。其实快船队输篮板球输的不是很厉害啊，他最后是37比46，只输了9个篮板球，不是一个能够决定胜负的篮板球的规模啊。就说这个快船队他大个子是不够多，但是呢。这不是主要问题哈，主要问题就是小的不够彻底。一个冲冠球队的话，是应该能大能小的哈。就是祖巴茨目前他如果是复出的话，就可以立刻解决篮板球问题。但是没有祖巴茨的话，面对这个篮板球联盟排名第7的骑士队，篮板球排名第14的快船队啊，他不应该是以己之短去比别人之长哈。快船的五小哈，祖巴茨在伤退之后才开始正式开发。这卢导一直强调说，这个快船五小哈，他练的一个根本关键是说给外线制造空间。但快船队这个三分球哈，虽然说它足够准，但它不足够疯，场均进这个三分球哈，只排在联盟第13名。面对骑士的双中锋，就应该说在这个比赛中哈，果断弃用普拉姆雷啊，完全小化，疯狂投三分，通过抢断，通过迫使对方失误，通过攻防转换去夺取球权。咱们可以举一个曾经老火箭经典战役哈，2020年的8月2号的时候，当时是奥兰多复工。火箭队当时是战这个密尔沃基雄鹿队啊，当时火箭队在这个全场篮板球方面啊是36比65，输给雄鹿29个，但最后依然是120比176拿下雄鹿。火箭当时能够全场放进21个三分球，奠定了比赛。但此时这个快船队啊，并未体现出如此之趋势。比赛最后8分钟，卢导上了五小了。防守也上来了啊，卢导讲哈也拉开了空间啊，但卢导最后强调啊，可能是太晚了。他如果是跟这个当年老火箭之德帅比的话，他缺少了一份邪性。但这样的话也不影响卢导此后去执教快船，只要说他们意识到这个五小应该多去锤炼的话，其实也不耽误说快船队以后啊应对大阵的能力哈。